本节目由专注于打造属于成年人的收藏级卡牌的 Hit Card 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好想来零食乐园心动特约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专注于为成年人打造收藏级卡牌的 Hit Card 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好想来零食乐园品牌心动特约赞助播出。时尚上脸 Moody 抢眼，色彩百搭，随心畅行。本节目由眼镜时尚助理官 Moody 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够气够百搭、沁爽无负担的太象苏打水赞助播出。加油！它一定是最真实的反馈。哇！上面很好看，心情很好，玩一下，要不要？那我玩一下吧。来，让我下来。โอเคลงได้เลยครับ 出发钓鱿鱼喽！哎，好像一个表情包呢。啊，这是一模一样。哎，你也可以啊。因为我们是泰国人。Nice。感觉不怎么吓人。那我也是。加油！它一定是最真实的反馈。他怎么在下面啊？他怎么下去？好吓人啊！起来了，起来了，起来了，起来了。好漂亮哦，娜娜你拍的。你要不飞一下？我不敢啊。真的没有感觉，它不会有那种突然一下的感觉。哇！弄得我都想跳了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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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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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唱着歌下来。麦克，你的心情怎么样？非常好。好玩吗？恐怖吗？不恐，真的不恐，好玩啊！好玩不恐怖？你真试一下。不恐怖啊？真的不恐怖，一点真的不恐怖，不恐怖，很就是很舒服。一点都不恐怖。你玩吗？我去年那个古装在横店拍的时候，它掉到崖掉到房檐上，我话都说不了了。就吹风而已。对，就吹风而已。上面很好看，心情很好，玩一下。要不要？那我玩一下吧。鞋他们脱掉啊！鞋要脱掉啊？脱掉。这样好不好？哦，鞋会掉对吧？对，上面非常好，非常安静。啊，很安静，上面很安静，只有风和海的声音。很舒服。你是恐高吗？还是？对我有点恐高，对你们玩的开心就好了。我看你们开心我就开心。够安全吗？你看，都系好了吗？系好了，系好了。加油！拉紧了吗？麦克，你看看我安全吗？我这个，安全。我这个怎么感觉松松的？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没事的。加油！好，等一下，我感觉我没有啊，他这样子挂着我，对吧？然后两个手拿着那个黑色的这两个。这个吗？啊！一开始我还有点害怕，加油！但是大家一直鼓励我。不用怕，怕啥呀？我不敢啊。玩一下嘛。你要不飞一下？就是吹风而已。说实话。心情很好，那我玩一下吧。让我有勇气想要去尝试。加油！加油！其实还好啊，就跟吊威亚一样。
飞起来的那一刻，突然不害怕了。其实很多事情就是这样的，当你踏出第一步的时候，就已经成功了。有朋友们一起陪着，做什么事情都是很快乐的。哇！木木今天也非常勇敢，他其实今天本来是不敢，但是因为我们也给木木很多的鼓励，所以就是最后他还是勇敢飞起来。就我觉得那一幕就非常非常酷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挥挥手。让我下来，让我下来，让我下来，让我下来。挥挥手。OK 啦，拜拜。OK 啦 ，OK 啦 ，OK 啦。他说 OK 了，哎，要下来了。让他放空一会儿吧。拜拜。让我下来。 โอเคลงได้เลยครับ 耶、耶！我一直都说让我下来，你们一直跟我 say hello。啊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我跟你说，我确实不是很怕，因为这个跟吊威亚的感觉一模一样。牛的牛的牛的！这天天就是跟我吊威亚一模一样，高度也差不多。我们从来不掉。我们经常吊。哦。吓死了！这次就是跟朋友一起很疯狂的玩儿，然后就是很自由，很好玩儿。我觉得大家也都应该跟我一样，就是很舍不得。Go go go！ 出发钓鱿鱼喽钓鱿鱼，钓鱿鱼。 ！Let's go！ 走吧。冷冒废，瘦的人就是好，随处拍大片。哎，我也瘦，没人问你。哎，好像一个表情包那个。他应该很像很多表情包。你们是因为看过这个吗？哦，这是一模一样。哎，你也可以。因为我们是泰国人。 Nice， 这是我们在我们的 DNA 里面。那你做呀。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 ，one two， 等一下，等我，谢谢。同时的。 3、2、1 ，Action！ 哎呦我去！你说讲真，我们能不能再来拍一次？为啥不能？可以吧还在这儿？换个地方。换个地儿吧，换个地儿。去哪儿？清迈、芭提雅。麦克，下一次你组织行吗？啊？下一次你来组织团综行吗？你不是又是制片人又是编剧吗？我吗？要让我来，可以吧？那你组织我们去干嘛呢？我们可以去玩那个สวนน้ำเรียกว่าอะไรวะ 索南 Water Park， ？Water Park， 水上乐园。水上对，好玩的，泼水节就差不多都可以玩。你知道泼水节就是你如果见到一个你喜欢的人，你就可以用那个白粉，就是摸他脸上。啊？他是这样吗？是吧？不是吗？我也不知道，随便怎么喜欢就会摸吗？就是比如说我看不是随便摸吗？就是你看到你要打我吗？干嘛啊？哦，就特别像那种泰剧，就啊，演起来了，演起来了。 What's up， bro？ 哎呀，曾经的好兄弟，如今却大打出手，究竟为何？敬请期待。马上到了 ，Go！ 到了！进！哇塞，这个船也太好了！我们要夜钓鱿鱼了，给你。谢谢。太极了，出哇，好好玩啊！要
鱿鱼，钓100个，钓到厌倦。就是钓不到也没关系，就是我觉得这个风刚，就是我就值了。哇，人生第一次半夜来钓鱼，大半夜出海，好好看啊！哎，这样拍这个光真好好看，那个绿光真的好好看。哇，像你在极光里面似的，哎，好好看，真的，好看。เรื่องแสงใช่ครับ 哦，一句没听懂。什么？我这种绿色的灯，就是会让那种小小的那个亮亮的鱼过来，大鱼会来吃它们的，然后那个鱿鱼会来吃鱼，这样的。我们今天要钓100个100。วันนี้ไม่ถึงหรอก วันนี้น่าจะได้ประมาณเท่าไหร่ ประมาณ10 ตัวถึงหรือเปล่า 他说有可能10个都不到。哦啊！哎，我们可以了，钓鱿鱼了。 อันนี้เราหย่อนไปให้ถึงพื้นหย่อนแบบนี้นะครับเดี๋ยวผมจะสอนให้ดู OK，看它。直接在手上钓吗？就是这刚刚那个东西到地下，哦，然后你就拉它上去，就是这么高的。你怎么感受到它有鱿鱼呢？它会变重一点点啊。如果是鱼的话，它会这，但是如果是鱿鱼的话，它的节奏是这样的，这能钓得上来，感觉好难啊！所以人家说了，这一宿可能是10个也钓不上来。是吧？感觉好难。啊？直接把这个交给他了，让自己先钓上来。我试试。我去了，小心哦。放多远啊？就放到最底下就行了。放到最底下，你怎么知道是最底下？就是你会感觉到哒的停下了，你就知道它是到地下了。妈呀，哇！晕死我了！哇，好晕哦！我蹲下了。不行，我感觉我得坐下，不然我真的会晕死了。这能钓上来吗？我觉得有点难。试试看吧。我去那边，我觉得这边人有点多。他也是啊。跟我们那么多人，一条都没有钓到，就很伤心哎。不会的，我们一定可以钓上来。我感觉我已经有。你钓上来了？我没有哎。好吧。哪那么容易啊，老师？也没有饵，就是他得等，也不太好找到那个感觉。其实，就是那个他那个鱿鱼说你们太抠门了，一点东西都不给我吃，还想让我上来。咱们要不要这样？今天没有钓到，咱们就不回去。可以啊。就等到日出。可以啊。必须要钓到。快来呀，小鱿鱼！快来呀，我们的酱料都准备好了。就差你们小鱿鱼了。哎，狒狒，别我们蘸料也准备了，然后什么都钓不到，非常有这个可能性，我觉得啊。没想到钓小鱿鱼会这么难的。没有。怎么了？看到鱼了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有什么感觉？有鱼，你有中鱼了？你不会是中鱼达人吧？我钓到，我钓到了啊！真的吗？真的，我感觉到了，他在那个啥。来，我帮你记录一下。我好像有点害怕。快，加油！不会没有了吧？哎呀，没有。来了！看到了！真的来了！钓到了它！哇塞，好厉害！它也钓到了！哇，太牛了！我刚那只是不是跑掉了？有可能是跑掉了。对，它也钓到了，然后它逃了。哇，好厉害！你是把线全放下去了吗？对，然后我每过5秒钟就是蹬了一下它，然后我就感觉它上来。你线全放空了？对，放空留一点点位置。
哇塞，感觉离希望有点那个了。那个感受是什么感受啊？我又一直用手保持在那个位置，它就感觉坠下去了。哦。你每5秒把它放下去吗？我每5秒稍微蹬一下，就是模拟那种小虾的那种抽动感。哎，咋了？咋了？你有了？不是，刚才有个什么东西飞过去了。什么跳？哇，有个小鱼在跳。小鱼吗？那个，那真的那小鱼，好可爱！哎，真的，他们会跳水鱼，跳鱼，跳鱼。唱着 chill 感。小鱼快上钩。鱿鱼说：“给过你机会了。”好凉快。感觉这个浪怎么变大了？呦！小心！哇，天哪，风好大了！是海豚。这么大风。咋了？ลมมาเพราะเขาปะ เปล่าครับ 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，等一下。哎，怎么也不提醒我？他是不是要走了？那咱们就这样走了，还是？ ลมพอดีลมฝนมาเราก็เลยเข้าฝั่งเลย 就是风来了，我们要回去。哦，走吧。天气不好，我们现在有มีกี่ตัวนะพี่4 ตัวครับ 我们有4个那个鱿鱼。谁钓的？他的。哇！快回来吧！怎么一切都那么突然？好可惜啊，没有钓到。这个有点像我们一开始坐那个船过来的样子。哇，风好大！ซาซิมิไหม 沙西米ครับ เดี๋ยวจะทำให้กิน 沙西米。这老板要做饭了。 Cooking 哦，这个老板一看就很会做饭。对，好想吃哦，快点的，巴黎的。你饿了？嗯，又饿了。哦哟，沙西米。我一个泰国人，我也拍一下。Delicious. delicious Delicious. Be careful. 哇 this squid ink this squid ink ถุงปลาหมึกครับ ，black black 哦，墨汁的那个开口。Oh my god！ Chinese people 写字 right yes 真的很干净哎，都透明的。下雨了，好漂亮啊！好喜欢啊！哇！派派，我帮你拍一张。别动，对，别动。啊，可以。我真的好喜欢这种感觉，海上还下雨了，就真的很美。我想多看一看，这样我就可以在我脑子里记得很久。你们坐下，来了。哇！还淋着雨，也太有氛围了吧！他的头先不要吃。为什么？
真的动了，颜色一直在变的，你看。哦，好酷吧？为什么？哇，看哪有变啊？它的 cell 在改。哇，哇塞！我以为这个世界程序出问题了。你们的形容词都好搞笑，好神奇，很像那种代码乱飞的感觉。哇，这好酷啊！我要拍一个。真的好酷啊！你不觉得这个画面很像我们腿麻了的那一瞬间？你感觉它腿的是整个灰色的，然后黑色点点在里边。哇塞，好快啊，好酷啊！好对不起他，但是还是尝一下。可以直接吃吗？一点都不腥。但我觉得这个酱把它原来的这个味道给弄掉了，要蘸芥末吃。真的吗？不然吃不着它的那个味道。谢谢。是不是真的好吃？哇，你好能吃辣呀！还行。酱真的是酱学。放这个。啊。哦，好辣哦！啊！好爽。哇，太爽了！哦，熟的。哇！谢谢。哇！好，太爽了吧！哇！哇！哇！值，今天来值了。真的。不白来不白来。没钓上鱿鱼。哇哦！但我觉得还是这个味道惊艳一点。因为它太新鲜了，感觉直接从海里送到嘴里了。是的，这个好吃，你觉得吗？好吃，很新鲜。软男。哇，谢谢。哇，没事，你自己。没，我自己包就行。拿走吧。谢谢你剥虾侠，谢谢你剥虾侠，谢谢。剥虾侠是什么东西？剥虾的大侠。对。剥虾侠，你就直接拿这个吧，我就全剥了吧。你也太好了，他把所有虾全剥了。对，特别是暖男。不是因为我很喜欢剥虾，我喜欢剥虾。我很喜欢剥虾。为什么？很解压吗？很解压，而且我主要是觉得一般一个人沾手了，就把它沾完就好了，就这玩意太麻烦了。他很有家族意识。是的。吃饱了。吃饱了，吃不下了。今天的行程非常满，但是也很快乐。当然啦，也有小小惊吓了一下，还有很多意料之外的收获。好希望今晚的时间可以过得慢一点。太甜啦！今天在外面晒了这么久，赶紧来紧急美白修护一下。完蛋了，见底了！别着急，我这里有备用的。太好了，哇，晒后肌肤有救啦！哇，还得是麦吉丽时光3部曲，修护、美白、抗老一套搞定，8倍美白，5倍紧致。用完柔嫩有光泽，明天一定是更上一层楼的娜娜，加油！为了让这次旅行没有遗憾，我们来一起开个最后的 party 吧。好的。我们布置东西，哇，重活的一活，苦活，各自准备吧。可以。有什么节目我们可以讨论一下？好突然，让我们都来一个 surprise 吧。那也可以。欢迎大家来到太甜了如果派对。大家好，我是佳木。接下来会有一个颁奖典礼的一个小小的惊喜的揭晓，是要给每一个好朋友们都要颁发一个关于太字的奖项。哎呀，是谁呀？本节目由专注于为成年人打造收藏级卡牌的 HitCard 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好想来零食乐园品牌心动特约赞助播出。上微博搜索太甜辣，解锁更多独家精彩花絮。上微博分享你的太甜辣观后感，为你喜爱的嘉宾打 call。
上微博参与太甜辣话题讨论，赢取更多精彩福利。电视看爱奇艺就用奇异果 TV 畅享高品质视听，解锁100种追踪方式，你的私人定制尽在爱奇艺综艺。